今天我们去热斯卡姆村给农牧民维运的演出。以前都是那个啥，我们过去说那个啥，骑牦牛啊、马啊、骆驼啊，那个印象小不就比较那个啥，骆驼上工。下雨时候，那个山上跑来那个石头嘛，石头咚咚咚咚来，最危险那个。我们住了那个啥，以前那个啥，路上一天、两天，那个牦牛、骆驼、马，都是我们那个啥，我们老百姓给我们送过来的。他们呢喜欢那滚工团的演员来了，给我们今天演出。我的工作是那个为人民服务，我文艺给送那个老百姓嘛，老百姓幸福我们高兴。